以史为镜，可以知兴替；以人为镜，可以明得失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诗墨成歌，我是沙爷。很多人一听到苏轼的《水调歌头》，第一个反应就是中秋月亮团圆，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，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这几句太有名了，有名到我们几乎忘了问一件事：如果这只是一首中秋祝福，为什么开头不是赏月，而是问天？如果这只是一首兄弟相思，为什么中间会写到高处不胜寒？如果苏轼只是喝醉想弟弟，为什么最后说出的不只是一个人的思念，而是千年之后所有离人都能借用的祝福？所以今天我们不要只把《水调歌头》读成一首中秋名篇，它有月有酒有思念，但它背后还有一个还没有成为黄州东坡的苏轼。这一年，宋神宗熙宁9年，也就是西元1076年，地点是密州，乌台诗案还没有发生，黄州还没有到来。赤壁江边的那一声大江东去，也还在命运的下一页。我们今天习惯叫他苏东坡，可是写下《水调歌头》的这一页，他还不是黄州东坡，而是知密州的苏轼。至于东坡这个名字怎么从黄州一片坡地长出来，这里先挖个小坑，想了解的朋友，等我们之后讲念奴娇·赤壁怀古，再慢慢打开。这一集先回到密州，回到新法如草的朝堂，回到中秋月下的酒席，回到一个人在远方想起弟弟的那个夜晚。这阙词的小序写得很短，丙辰中秋，欢饮达旦，大醉。作此篇，兼怀子由。丙辰中秋是时间，欢饮达旦是场景，大醉是状态，作此篇是结果。兼怀子由才是心底那一层柔软的缺口，但要理解这个缺口，不能只从月亮讲起，要先从北宋朝堂，从王安石变法讲起，也从苏轼为什么离开中央，走到密州开始讲起。宋神宗时代的北宋看起来还是大宋，但底下其实已经很吃力了，官员很多，军队很大，边防很重，财政很紧。辽在北方，西夏在西北，朝廷要养官养兵，守边还要安内，表面是太平，里面是吃紧。这时候王安石登场了。王安石不是单纯的改革反派，他不是为了折腾天下而改革，也不是只想在朝堂上斗争。他看到北宋已经不能再靠旧制度撑下去了。他在《答司马谏议书》里说：“人习于苟且非一日，士大夫多以不恤国事，同属自媚于众为善。”在王安石眼里，北宋最大的问题之一就是大家习惯因循苟且，不要惹事，不改最安全，不动最稳妥。可是国家已经有病，再不动刀就等着病入膏肓。所以王安石要变法，青苗免役军书，市场保甲，农田水利，一项一项推出来。他想让国家重新掌握财政，想抑制豪强兼并，想让政府介入市场与地方治理。王安石也知道变法一定会招来怨声，所以他又说：“盘庚之迁，居怨者民也，非特定朝廷士大夫而已。”他的意思是，古代盘庚迁都时，百姓也有怨言，不只是朝廷士大夫反对。但如果方向是对的，就不能因为怨声而停手。可是苏轼看到的是另一面。苏轼不是看不见北宋的问题，他也不是单纯反改革，他真正担心的是一套在朝廷纸面上很漂亮的新法，一旦落到地方，就可能变成官员的业绩、蓄力的油水、百姓的负担。朝廷说是救民，到地方可能变成扰民，上面说是理财，下面就可能变成了敛财。苏轼在《上神宗皇帝书》里开宗明义地说：“臣之所欲言者三，愿陛下洁人心，厚风俗，存纪纲而已。”苏轼不是一个只会反对的人，他说的是要洁人心，要厚风俗，要存纪纲。他又说：“有君如此，其人复之，唯当披露腹心，捐弃肝脑。”这就是苏轼的个性。他不是一个只会酸言酸语的键盘侠，他是真的觉得遇到愿意听真话的明君，一定要把心里的话讲出来。问题是苏轼一开口就句句锋利，有些人写奏书是为了交差，有些人则是为了表态。苏轼写奏书往往就是一针见血，所以王安石和苏轼的冲突不能简单的以二分法讲成好人与坏人。王安石看的是国家这艘大船，
苏轼看的是大船上的百姓，王安石相信的是制度能救国，苏轼担心的是制度会伤民。两个人都看到了病症，只是王安石下的是猛药，而苏轼怕药性太猛，会先伤了元气。于是苏轼离开中央，先到杭州，再到密州。杭州不是流放，却已有离心；密州不是绝境，而寒意已深。离开中央不是山穷水尽，却足够让人在中秋夜里抬头问天。这就是《水调歌头》的时间位置，它不是谷底之后的豁达，而是风雨将至之前，一个人先学会和不圆满相处。而在这个时候，他想起了子由，子由就是苏辙。《宋史·苏辙传》一开头就写：苏辙字子由，年19，与兄氏同登进士科，又同策制举。19岁，兄弟同登进士，后来又一起参加制举。宋史后面评他们兄弟说：策与兄进退出处无不相同，患难之中有爱弥独，无少怨尤，近古罕见。进退相同，出处相同，患难之中有爱更甚。这不是后人硬凑的兄弟情，而是史家也看见的生命同盟。更何况这一家本来就是北宋文坛顶配，父亲苏洵，兄长苏轼，弟弟苏辙，合称三苏。唐宋八大家，苏家一户做了3席，这配置真的是有点过分。苏轼早年与子由分别时，曾写下“咫尺不相见，时与千里同。人生无离别，谁知恩爱重。”咫尺不能相见，就和千里一样远。人生如果没有离别，谁知道情分有多重？这几句放回《水调歌头》，就更能理解“兼怀子由”这4个字的重量。中秋在前，酒意在中，密州在外，子由在心。我们回到词中的把酒问青天，李白把酒问月曾写：青天有月来几时？我今停杯一问之。苏轼不是凭空问月，他像是隔着几百年和李白把酒对饮，只是李白问月问得飞扬，苏轼问月问得冷清。李白像是要把月亮叫下来作伴，苏轼像是把心事举上了天。问月其实是问人生，问天其实是问人间。接着我们看《乘风归去》，列子《黄帝》里有一句：列子乘风而归，随风东西，竟不知风乘我也，我乘风也。所以乘风不是潇洒的飞去，而且苏轼说的是归去，而不是逃去。逃去是我离开这里，而归去更像是我本来就属于那里。一个归字，把肆意文人的想象给抬高了。可他接着又说：琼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。琼是美玉，玉宇是华丽到不像人间的建筑，听起来很漂亮。可是苏轼接下来说的不是高处很美，而是高处很冷。朝堂不也像是一座琼楼玉宇吗？外面看是荣耀，里面住是寒意。所以高处不胜寒，不是普通的人生格言，它是苏轼在天上与人间、现实与理想、朝堂与地方之间看到的冷。而词中提到转朱阁，低绮户，照无眠，这句不是单纯说月光照进房间，朱阁是红色的楼阁，绮户是雕制精美的门窗，朱是颜色，也是富贵华丽的联想。阁是高级的建筑空间，绮是彩纹，是华丽，是被装饰过的生活。古诗里朱门常常指的是富贵人家，杜甫就写过：朱门酒肉臭，路有冻死骨，荣枯咫尺意，惆怅难再述。当然，苏轼这里不是在写贫富的批判，可是苏轼最后落到无眠2字，外面是朱，里面是冷；外面是绮，里面是空。阁楼很美，睡不着的人很孤单，门窗有雕饰，心事没有出口。他先给你一个华丽的空间，再让月光穿过这个空间，照见无眠的状态。最后的婵娟，很多人都知道婵娟在这里指的是月亮，可是婵娟除了可以形容姿态曼妙，也可以暗指美人，后来也可以用来形容明月与月色。她带着美人的姿态，带着嫦娥的影子，也带着被文学融化过的月光。谢庄的乐赋里提到：美人麦兮应成绝，隔千里兮共明月。徐浑的《淮江南同志》里也写到：唯应洞庭月，万里共婵娟。所以苏轼不是突然想到我们一起看月亮这么简单，他依循的是一条很长的文学传统，人分两地，月在中间，不能共桌就共月，
不能同喜就同光。所以这句最初是写给子由的，可是后来被一代又一代的离家的人、分别的人、思念的人给借走了。最后，胡子的《调息余影从话》里说过一句很夸张的评语：中秋词至东坡《水调歌头》一出，于此尽废。这当然是极高的推崇，因为苏轼写的不只是月亮而已，他写的是人在月亮底下如何面对人生不能两全，月有圆缺，人有离合，光能照见，却不能替人团圆。所以《水调歌头》不是一首简单的中秋祝福，这首歌里我们会听见朝堂新法如潮，会听见密州云水清寒，会听见子由千里共明月，也会听见那一句穿过千年的祝福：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这里是诗墨成歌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走进苏轼把酒问青天的《水调歌头》。一轮冷照千层阙，万里人间各自行。名声未到抽签，左手中掌风尚未平。东坡文章观天下，举都市三一时。且把离情教月，百回声落出是浮生。凌晨中秋，欢迎大胆，大醉，作此篇，偏怀自由。明